财经周日趴，揪你来开趴。大家好，我是晴怡。我们今天要开的是急速反弹趴。好，这个礼拜大家的心情一定是大喜三温暖呢。上个礼拜突然看到这个变种病毒来袭，让大家觉得非常的紧张。然后再看到包括了美股还有一些大宗物资、石油的暴跌之后，大家觉得台股山雨欲来，会不会变得很惨？没有想到呢，就是在这样的气氛之下，台股上的急速反弹哈。这一波反而在这个美股不断在暴跌的情况之下，咱们就从这个最低点17167一路已经反弹了这个600点左右哈。台股好强，台股为什么会这么强？台股会继续强下去吗？好，另外我们来看哈，这一波在这个这两年来有非常多非常多的意外发生哈。这一次 Omicron 的这个病毒来袭的情况之下，面对你没有办法预料的利空的时候，到底在投资面上要如何的应变呢？小白在最后一个月还该冲吗？我们今天仔细为大家来分析了。好，这边是云霄飞车区哈。第一位资深分析师庆财哥，欢迎。庆好，大家好。好，万宝周刊总编辑庄总编，欢迎。庆好，大家好。好，资深分析师应亮，欢迎。庆好，大家好。旋转木马区，好，第一位是我们生技业者黄博士，欢迎。庆好，各位观众好。好，我们日本专家陈老师，欢迎。哎，大家好。好，我们首先就来看，真的要说我们台湾好强哦。好，台湾呢，我们之前就是我们的这个股市表现哈，是整个亚洲第一名哦。那这一次哈，经过利空的淬炼哈，就看过来哈。本来我记得这个上周末的时候，气氛是非常的诡谲哈，大家想说哇要崩盘了，怎么办？来不及跑，跑什么跑哈？我们看一下，在我们录影的时候就是这样连续的红 K 棒拉出来哈，台股强劲的反弹。那这一股的气势会不会继续在十二月？本来我们之前看过大数据，十二月上涨几率就很高，大概有90%的上涨几率哈。我想先请来宾我们现场民调一下哈，你觉不觉得最后一个月台股就是全力上攻哈 ？Yes or no？ 请举牌，多头全力上攻。好，这一排都是冲的哈。Yes， 这边哎，这位小白同学，你干嘛脸遮住哦 ？Yes， 我不敢面对大家，不敢面对大家，我是用完全用猜的，完全用猜的。OK 哈，这是信念就对了哈，觉得应该会冲。好，黄博士中立，中立。是的，我们听听看博士的意见。第一次来我们节目，是的，啊，谢谢。基本上呢，我认为呢，到年底哈，对金融市场来讲呢，应该用两个层面来看了哈。用这个宏观的那个观点呢，我认为这个从美国联储局哈，他为了要抑制通膨，然后呢，宣布说要把这个购债的这个规模跟缩减紧缩速度，鲍尔终于认了哈，对的，速度要短期结束，没错，要加速这个减债，好，那所以呢，这个美国的利率就从这个本来 1.5 左右呢，就一下子升到 1.65 左右哈，十年公债殖利率，对的，就美国的这个十年期的公债的利率，那后来呢，在这个新的这个 Omicron 病毒呢被宣布出来的时候。又进一下子又慢慢跌到现在大概不到 1.45 那这表示呢可能这个疫情呢还会让这个经济再继续的衰退对好、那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哈、一方面是通膨压力一方面是疫情、这两个力量在那边拉扯一个要放 对这样拉扯之下呢会让这个未来呢，这个金融市场的变动呢，起伏会很大。好，总经上可能这个收放之间哈还不一定哈，个别公司会受到一些影响。好，这边都是一度火力全开了。好，庆财哥有这么好吗？那我认为就是说这个让多头会更强。为什么？在股市里面有一句名言叫做“利空不跌必大涨”嘛。那这个利空大家觉得大不大？很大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利空很大，在上个礼拜我也会把这些信心不足的筹码都洗掉了。那这两天大涨呢，把这些在那边怀疑的这个筹码跑去放空了。所以我觉得未来会更强。听起来好正向哈，利空不跌必大涨哈，各种都可以上涨的理由哈。正行，我们一起来看啊，你也觉得会？我想我先说明啊，我说觉得会是只有台股，只有台股会自己涨。不是全球股市都会涨，我们现在也最关心我们自己台股。你只看，你去看亚洲去其他的股市，你就知道台股是自己强。对，那为什么我们这么强啊？对，为什么台股那么强？我举个例子啊，这是大家人手都会有的联电。联电过去是10到15块到20块附近的整理，整理了好几年。那到底联电赚多少钱？1块钱不到，大概0.8几。所以你就算那个时候的本益比呢，大约是20倍左右。你回到现在，现在哎，
不错哦，涨到快70块。嗯，联电明年的大家预估是要赚5块钱，14倍的本益比。嗯，现在是联电，最高价。对，可是却是这15年来联电几乎本益比最低，本益比最低，或者说我们等到1000块的联发科，这是联发科之前的一个高点。之前联发科的平均比，我们讲 P E 河流都知道，它的 P E 河流大概在25倍左右。现在1185的确有创新高哦。联发科今年平均要赚67块。我今天讲的都是已经涨翻了，对，还有没有还没有涨的？我再举个例子，以前鸿海赚5块钱的股价就要100了，鸿海今年要赚多少？10块，股价还是100，所以就是我们台湾公司底子实力就是强，就是继续涨，本益比还在跌。对，第一个是我们的成长股，我们的成长股，它的股价的成长的幅度竟然还低于它获利成长的幅度，所以它越涨 PE 越低。对，那我们的全职股可用之兵还非常的多，所以我们台股自己在健康通膨中，是，对，就也像我最后举一个例子，就是我们的汇率，很多人都知道我们的美元指数已经缓缓在涨了，对，可是我们对美金竟然还是强势，就有点类似像这样的一个道理，因为我们自己太强了，而不是全球的问题。OK， 好，谢谢郑贤哈。所以台湾现在走自己的路，台股也是哈。这个今天我们一起来看哈，晶圆双雄的表现哈。到台积电，我们最近看到3D 这个先进封装哈，这个亮点，您苹果也非常的惊艳哈。那么联电最近跟这个美光的关系也和解哈，我们怎么看哈这两档股票哈？现在的操作策略你会怎么建议？现在其实这两档股票大家想说到底要买谁？那我个人认为啦，联电会比台积电来得好。为什么？我们看它今年这个台积电的走势啊，它几乎都是维持在这个区间550到630的空间里面，这个幅度比较不大。但是你看联电哦，它是呈现什么缓涨的一个格局，所以它的趋势上来讲呢，它比台积电来得强。那另外一个我看好联电原因在哪里？我们预估明年台积电可以赚到 EPS 大概是 26.87 到 28.87 左右。那我们用这个合理的本益比去估算的话，它现在的合理价格应该在575。所以你说现在已经不合理了，已经超涨了，现在就是还高了一点点啊，因为我们抓20倍就好。但是你同样的逻辑，你联电你抓20倍，刚刚郑贤哥有提到明年会赚到这个5块，那我保守一点，我估计赚4块5就好了。那4块5的20倍的合理的这个价格在哪里？是在90块，那目前还多少？目前还70块不到，所以我说，如果你要投资这个晶圆双雄的话，你说要买台积电还是联电？我觉得联电会是比较好的选择。那另外呢，就在于说，如果你未来看到联电持续在涨的情况之下，联电往外扩散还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选择？看两档股票，第一个是2363的系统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持有联电28.5万张，今年它第三季它的 EPS 是0.62，其中有0.4都是联电这个获利给贡献的。那另外一个要看光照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也持有联电大概3.65万张，而且光照呢，明年上半年哦，这个光照的产品呢，它调涨幅度还有大概10到30%的空间，还要再涨，还要再涨。那现在联电很积极在发展所谓的40纳米，甚至65纳米，甚至28纳米，它也积极在配合。这个在上半年已经开始量产，40纳米的部分呢，在这个12月会开始进行量产，那这个主要是用在哪里？用在所谓的车用电子部分，40纳米呢，主要是为在用在所谓的绘图晶片。哦，那车用晶片的部分呢，是在28纳米的部分，这明年它也要量产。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就是说，联电现在要做的这个晶圆哦，光照的部分，因为它现在订单很满，以前光照它可以自己做，联电台积都可以自己做，但现在产能在太满了，它只能够外包给它，因为全台湾只有它而已。所以它营收已经连续3个月创新高，那法人预估明年 EPS 可以赚到12块，因为它第三季已经赚3块了嘛，所以你明年每季赚3块来算的话，12块也合理。那现在本益比呢？你看到120块不到，所以它等于说它的本益比呢10倍不到，所以我觉得如果联电你看未来继续涨的话，这两档股票是可以留意的。好，这是三档你觉得都可以做？对，我觉得都可以做了，都可以做。就台积电就用看的就好了。台积电用看的就好了，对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来看啊，奥密克戎大家是非常的担心哈。那我们今天刚好有这个生技博士在现场哈，我们黄博士哈，你本身哈是这个细胞生物学博士哈。那也担任这个药品公司的副总裁，有很多的这样子一个国际论文的发表哈。我想问一下哈，对于这次 Omicron 出来之后，当然目前已经20几个国家哈都已经发生类似的案例了。那比较觉得稍微可以庆幸的是，它的重症跟死亡率好像没有那么高，但传播力超强。你怎么看这次的变种病毒？而且它可能只是一个开始，未来可能还有后续的续集。对的，WHO 呢其实是对于病毒呢它有一个分级了哈。那对于那个
容易产生重症的、传染力高的，还有呢就是说防治方式比较困难的这些病毒呢，他们就把它列为是值得你去忧心的病毒，就是 variant of concern， 就必须让我们担心的这个病毒。那这一次的这个 Omicron 呢，就是这样子的病毒啊，之前 Delta 病毒也是啊。那 Omicron 病毒又比 Delta 病毒呢更麻烦的地方，就是它的高传染力。对啊，为什么会有高传染力呢？就是呢，它在这个病毒哈的这个变异呢是超多的了哈。我以这个图呢来跟各位解说一下哈。我们先看这一个第二点哈，就是所谓这个棘状蛋白。对，那棘状蛋白 是什么呢？棘状蛋白呢，就是说我们这个病毒呢要进入我们细胞里面呢，必须有这个蛋白呢先去跟我们的细胞接触啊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病毒的基因才能跑到这个。棘状蛋白越多越容易跟我们接触。对，它的变异越多的时候呢，那它的这个就是跟我们接触力越强，那越容易传染。那另外呢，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，目前大部分的疫苗呢都是针对这个棘状蛋白来开发的。那它一变异多的时候呢，可能呢现在既有的疫苗它的这个效力就会减轻。哦，这是一个严重的问题啦。事实上目前也发表说，可能呢他们的这个保护力哈，现在疫苗的保护力大概不及40%啊。哇，这是大家担心的地方了哈。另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很大的这个突变点呢，就是在第一点的这边呢，它叫做那个合一的这个核蛋白。那这个蛋白如果变异的话呢，当然那个传染力也会增加哦。啊，那最重要的这个新的 Omicron 的变异呢，就是在这两个区一共有接近有50个变异哈。那第三个还有一个变异点呢，就是在这个所谓这个膜蛋白这边的变异哈。那这是非结构性的蛋白，那这边如果变异的话呢，也会增加这个病毒的传染力啦。OK， 这是大家担忧的地方。所以刚刚跟博士讲的重点，可能保护力不到40哦。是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是的，我们都还在想办法打第三剂，这样会不会越打跟不上它变异的速度？好，为事实上呢，打第三剂的话呢，那个保护力是会增加的哈。啊，目前得到这个 Omicron 病毒的这些病人呢，事实上是严重。程度是比以前的得到感染的这些变种呢是降低的很多，死亡率也降低，然后的住院率也降低，表示说这些疫苗还是有相当的一定程度的保护作用。OK， 好，因为这个现在各国的这个防疫政策不太一样，欧美走比较这种共存，那中国是这个完全要清零政策，我们也希望可以加零，所以博士你怎么看明年有可能回到正常的生活吗？我们这种日子已经过两年了，是明年会改变吗？我觉得呢，我们也不用太过担心哈。刚第一次在两年多前，我们第一次这个病毒出现的时候，因为大家不了解，所以非常恐慌啊。那当然就造成金融市场啊，还有我们生活上很多的巨大的改变哈。可是呢，我们已经经过了这个新的病毒，然后又 Delta 哈，我们已经被教育了，而且现在对病毒的了解也很多了，又有疫苗了哈。那然后呢，根据这个BNT Pfizer 的报告，他们可能在100天就可以有这个新的这个改善的专门针对 Omicron 的那个疫苗。对，所以之前说我们可以在家里看剧看100天嘛。对的，等他们开发出来。但是100天也很快嘛，哈。然后抗病毒的药新药也研发速度也加快哈。最近不是有这个那个默克的一个药哈，现在正在 FDA 是不是会过哈？过哈啊，所以呢有这些的新的对抗病毒的方法哈，我是觉得呢我们不用太过的悲观呐哈。OK 啊，就至少就是在家里待100天而已啦，反正已经待了2年700多天了。对，100天不算什么啦。好，面来看哈，这2年哈，其实如果以投资面来说，是一个蛮好学习的这个宝贵的2年时间哈，因为我们常说不是赚到就学到，应该蛮多人是赚到又学到了哈，好多次好多次利空的时间点啊，每一次的突发状况的时候你怎么应变呢？这2年真的是够多了哈。我们今天请这个三位专家跟大家
起来分析，你们怎么看在每一次又一次一次的时候，像这一次可能又来一次变种病毒，我们之前好几次每一次的低点基本上都是进场时间点，回头来看这两年，但这一次大家还是一样很害怕，老是担心这一次恐怕不一样。庆才哥给大家一些建议。所以说输家永远是输家嘛，为什么？看到利空的时候你就把股票都卖掉，我看到利空不计哦，这么讲股票全部掉掉，而且他卖是卖到什么，因为有赚钱的股票他都把它卖掉，那赔钱的就留下来，就你手上留的都是弱势股。那赢家他是怎么做？赢家他是每次看到利空的时候他还希望利多大一点，利空越大，事实上我在这边有跟大家分享过的，利空越大你越用力去买都是赚钱。所以说在这边来讲，我讲一句台语啊，就说有些人做股票吼，他该谈啊撸者撸散啊，就是每次都赚钱，但是越做越穷。为什么每次赚钱为什么越做越穷？因为他赚钱的都卖掉了，他赔钱的都没卖啊，所以赔钱的都没卖，但是总算的时候如果说啊碰到利空全部都卖掉，他每次都实现获利的啦，有的都是没赚的啦。对对，这个就是在股票市场投资要学的，你要把赚钱的股票留下来，因为它是强势股嘛，把你赔钱的股票卖掉 ，OK， 那你就会在股票上成功。特别碰到利空的时候更是这样。我们不喜欢赔钱，在股市上逆着人性做才会赚，没错。面对突发性的利空要怎么办？好，是的，其实面对突发性利空，我们很难判断它是短空还是长空，因为当下来的时候就是很恐慌嘛。所以平常你要养成什么停损的一个观念。其实停损哦，就是跟家暴一样，你不能够隐忍，对，你隐忍就是痛苦一辈子，真的。所以你要有这个勇敢去停损的一个观念。第一次不守，第二次、第三次就对，没有错。好，那我建议大家这个停损的这个范围呢，大概就设在15%，因为根据统计哦，通常超过20%以后，大部分80%的人就不会停损，然后就会形成所谓的连环套。对。另外一个到60-70%有人停损，受不了了。你60-70%干嘛停损？对、应该要这样吗？应该是加嘛，就是反过来。对，就要反过来哈。所以你有这个观念之后呢，你就会不怕这个突发性的利空哦，因为至少如果后面真的很严重，尤其是台北股市现在在这个位阶点，坦白来讲啊，如果真的要转空的话，它一定是6000点以上的跌幅。那如果说你卡在这个地方的话，我觉得还好，至少避免后面这个跌势。好、如果你真的很看好你所持有的个股的话，那怎么办？你就先建设好自己，要有一个先卖后买的这个心理建设。Okay， 因为如果说你看这行情，稳定没事了，股票还可以再买回来嘛？再买回来，对，再买回来就好了哈、这样就可以避免掉突发性的利空。情况不妙，先保留一些现金啦。对、那如果说以上这两点你都做不到的时候，该怎么办呢？我觉得大部分都会这样做。我先建议大家，你不要用融资去做操作、这点真的很重要。这点很重要、因为大部分的人在股票市场毕业都是融资断头出去的、如果你还要持有它的话、那我觉得还有机会。然后呢，你看到你持股的这个基本面如果说没有问题的话，那我觉得啦，你就安慰自己，什么为什么？因为股市长线来看，它都是创新高的，等久就是你的，等久就是你的啊、所以如果以上这两点你做不到，那以下这两点你一定要做到，然后就抱着等解套就好了。好，每次都卡吧哈，动不了的人哈，就不要融资嘛哈，这个干嘛让自己晚上睡不着觉呢哈？郑贤，我们直接来看个股。是啊，因为刚刚两位其实已经把心态面说得很清楚了，但是我知道这一次的疫情，一定很多人又想到什么？疫情的一个概念股，所以我这次就直接把疫情概念股实作给大家看啊。那我们看到这是恒大的一个月线啊，对，那恒大月线，然后最后冲到216，然后跌下来。那我给大家看的是，疫情如果又来了怎么办？对，也曾我这是月线，然后所以恒大曾经大涨过几天，对，但是我一点都不赞成。大家看到，我们现在是还每一天都要戴口罩，对，但恒大已经赔钱。大家注意，我们现在还是每天戴口罩哦，疫情都还没有结束哦。但恒大已经赔钱了。那我们再来看下一档股票，下一档股票以前是没有疫情前，没有疫情，它是绩优股中的绩优股，它每一年呢都赚这个在这里都赚7-8块，然后股价才100多块。那不是很好啊，对不对？赚7-8块嘛。有疫情的时候334，结果它现在跌下来，破了有疫情前的。现在比疫情前还差，是为什么？不是现在我们还戴口罩吗？对啊，他是做这个外面的亲肤层跟保护层，为什么？你有没有看到？过去他平均每年赚6块，因为有疫情的关系冲到20块，但他今年连续两季已经只赚了0.28元了。你们不是都还在戴吗？是，为什么？因为在2年前疫情最严重的时候。全世界把产能开到了几乎无穷大，只要有就好。
对，然后等到这个产能远远超过全世界需要贷的负债量，嗯，那这些人本来盖口罩就不是为了赚钱，只是像鸿海、比亚迪都有盖，那为什么？只是为了让工作时候可以抑制，所以他们是不计血本的扩产，所以他现在也是不计血本的在卖，对，所以这个产业已经改变了。所以我要小心的是，供过于求，有些东西已经改变了，然后甚至有些公司呢是怎么涨怎么跌。你看之前有一次，啊，还又跌回来，怎么涨怎么跌。好，所以这一些股票，我反而请大家注意，就是说，有些人呢，你真的赚不到上去的那一段。对，如果他很无厘头的上涨的时候，其实赚下面那一段的幅度跟赚到上面的幅度其实是差不多的。OK， 好，就是有些钱留给别人赚了，股票怎么上去就怎么下来哈。好，我们继续来看啊，这个礼拜的有一些产业新闻，我们一起来关注哈。好，啊，郑贤的这个强项是产业哈，我们告诉你怎么从新闻里面找到投资的美感。好，友达加富彩投控，那当然是好处。那好处从哪里看呢？如果从单纯的产业来看，就是 mini LED 越来越重要了。那 mini LED 是苹果要用来对付 OLED 的利器。那富彩是苹果最常合作的对象，所以当然我认为富彩的未来是光明的。但是我要教大家另外一个 paper， 就是今天友达买富彩，这就是利上加利。为什么？因为富彩投控是金电跟龙达的合体，那龙达当过大股东是友达，所以友达其实就是富彩投控的大股东，大股东自己加码。我说过，谁最了解自己？自己最了解自己，大股东最了解自己，所以有两种加码的投资朋友要注意。第一种就是自己加码自己，例如库藏股，例如大股东自己买。第二种是什么？同产业。我们看到今年的 IC 设计大涨，很多人都大赚钱，像刚刚应该讲的光照，光照也有投资一些 IC 设计股，那叫同产业半导体。那像我们知道神盾买敦泰，敦泰大涨了，然后都他卖完敦泰以后又去买安国，安国也跟着大涨，后来安国跑去买迅捷，迅捷也大涨。为什么？同业最了解同业嘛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如果你看到谁买进，第一个不要看到买进就直接买哦，要先看是什么，是不是大股东，对，是不是公司，然后第二是不是同业，对，那如果不是同业，那就这三个就是我们可能可以考虑跟进的原则了。另外一种可能是脱音集团的买进，另外再看这个金宝法说。那金宝法说本来呢是一个比较稳定每一季都在开的法说，但是这一次开的法说的时间有点尴尬。尴尬在哪？Spaces 出问题，是就在 Spaces 出问题的。那我们知道金宝集团刚刚好都是什么，就是不管是康舒也好，金宝也好，都是 Spaces 的共价供应链，所以颇有伊隆马斯克常常在改变自己的说法，颇有澄清的味道。但是我们要提醒大家两件事，就是从 Spaces 的角度，我想提醒大家的是 Spaces 的确是未来的趋势，但这个趋势比较遥远。那但是国内的股票呢是已经先涨了一波，所以呢 Spaces 这个时候刚好给股票一个下跌的原因，所以我认为 Spaces 的股票如果已经涨很多，记得 in Spaces 涨的股票就 in Spaces 的跌，那这个时候投资朋友在这个集团里面要比较小心一点。OK， 好，另外这个我觉得蛮值得大家来关注的哈，就是这是英文达布文哈宣告破产了，代表一个太阳能时代的终结。是什么太阳能时代的终结？大家想想看。大家觉得奇怪，最近很好，太阳能不是很夯吗？电动车、太阳能板什么都出来了，这个时候再宣告破产。好，然后这样，太阳能会好，但是不会好在太阳能板，不会好在太阳能的上游，也不会好在太阳能的中游，只会好在什么？直接做电厂的公司。所以不管现在做电厂已经是个显学了，可是你只要做的是电池，你只要做的是上游，你一样会有非常多的竞争。而在这个竞争的状况下，因为美国对中国松手了，本来我们期待是美国对中国重拳出击，然后可以让这个中国的太阳能这个受到了挫折，可是最近他谈的好像还蛮垃圾的。所以在这个情况我们要跟大家讲，明明都是产业，你要很清楚上中下游的关系。太阳能及绿能我们看好，但是我们只看好建电厂跟发电的公司。好，只有电厂跟发电的公司。是的，上游的话就跟他 say 拜拜。对，因为有中国强烈的竞争，最近美中的关系似乎没在这个太阳能上是准备要松他一手，所以在这个情况底下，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不要太阳能就看整一个产业。对，那最后我再提醒一件小事。
这是银行业传传的，这很多人会以为只要集团股的下面，想说英业达这么老牌公司，对，那事实上我要提醒大家，可能真的不要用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来思考。OK， 好，谢谢郑贤。好，我们回头来看，好，这一波美股下跌，美股的小白也很勇敢，都在买股票，马上回来。